这种猫科动物是独行侠，行动非常隐蔽。花豹是名副其实的伏击手，它缓慢移动到毫无察觉的猎物附近，然后猛扑上去。对所有猫科动物来说，前进动物不是学来的本领，而是一种本能。花豹缓慢而又谨慎地前进猎物，如同在跳碎步舞。它小心翼翼地移动每只前脚，以免弄响植物或者踩断树枝。然后，它又以令人难以置信的精确性，把后脚落在前脚刚刚离开的位置上，确保不发出任何响动。多么高效的静音手段！只见它双眼锁定猎物，身体蹲伏，头贴近地面。和多数猫科动物一样，它咬住猎物的喉咙，令它窒息而亡。花豹是行踪诡秘、崇尚独居的刺客，它的身体结构非常适合奇袭。猎物厌弃了，花豹施展高超的爬树本领，把猎物放到食腐动物们难以企及的地方。它是所有大型猫科动物中最健壮的爬树高手。凭借强有力的头部和颈部肌肉，它能把相当于自身体重的猎物运到树上，这种策略非常有用。狮子试图偷走其他大型猫科动物的口粮，但有时会空手而归。力量、敏捷和悄无声息是这种大型猫科动物的特征。如果说上天曾创造过一个完美的偷袭高手，那它一定是花豹。老虎是世界上最大最重的猫科动物，而且力大无穷。印度的猫科动物之王孟加拉虎，雄性的体重可达250公斤。巨大的爪子能击倒猎物，强有力的颚部武装着匕首一般的犬齿。这种老虎是亚洲最成功的掠食者之一。老虎身上的斑纹如同人类的指纹，是独一无二的。明亮的橙色和黑色斑纹不会暴露它，和美洲虎一样，被打乱了的轮廓能和周围的树木融为一体，所以它的捕猎对象看不见它。长尾猴成群生活，和其他猴子相比，它们更愿待在森林的地面上，但它们的这一习性为这位杀手提供了便利。长尾猴感觉到了危险，赶紧跳上树枝。这只老虎猛跑几步，用巨大的爪子抓住了地面上最后一只长尾猴。比孟加拉虎还要庞大的亚洲杀手，只有它的西伯利亚亲戚
西伯利亚虎重达300公斤，几乎和家用汽车一样长。它们是现今存活的最大的陆地食肉动物。西伯利亚虎长得如此庞大是有原因的，魁梧的身材、强壮的前肢和肩膀使它力大无穷，能够轻易捕获大型猎物。它脚上柔软的皮毛能减小脚步声。每只脚上的5个爪子能够缩回，以保持爪子的锋利性，便于猎杀。它身上的条纹比印度亲戚的颜色要浅，在西伯利亚的严冬，它能极好地融入光秃的树林中。这种老虎极有耐心，它们在雪地里悄悄地跟踪了猎物30分钟。当距离非常近时，老虎猛地冲向猎物。缩短的头骨大大增加了颚部的摧毁力。它咬住了猎物的脖子后面，猎物在劫难逃。它们的犬齿比我们人类的牙齿长10倍，能够猛然咬断猎物的脊柱。巨大的后裂齿互相摩擦，撕扯着骨头上的肉块。它们舌头上粗糙的乳突能够错下动物尸体上残留的碎肉。它们一口气吃光了相当于自身体重1/6的食物。接下来的6天，它们无需再捕猎。